他比我轻那么多，还是很怕胖。每一杯都发酵四五个小时。上次一不小心暴露了厨艺之姜蒜，放上超过水的食材，像我们这样的朋友，当然要喝原装欧洲进口的超级伯克啤酒啦。拉环式设计，再不怕饭帮我多装一点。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香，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想要超脆的口感，淀粉不能少。香菇好，切好了，来处理一下米饭。藜麦青石杂粮伴侣，油抓一样，上一片芝士，把鸡腿铺下来，铁棍山药切断，上锅蒸熟。煮的时候要注意水开再下，均匀的撒。这一波红糖可以熬多一点。六个鸡腿变成三个鸡腿，把鸡腿肉撕下来。土豆压成土豆泥，加入撕下鸡腿肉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像我，中间加点芝士和骨头一起爆，里面芝士融化程度也。把掏出来的午餐肉切成丁，中间煎至两面凝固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